2023年扬帆远航大湾区音乐会上，有众多的明星云集，场面恢宏，气势磅礴，阵仗堪比春节晚会。周深带来新歌《首秀》，在纯净的声线中表达了湾区儿女的奋斗之志与美好明天。他用清澈动人的嗓音演唱《同心圆》，声线好优越，有感受到歌曲里的同胞情怀。周深唱《同心圆》，大气又唯美。无处不飞花，花中最美是南沙，美在彩虹桥，美在万顷沙，木棉紫荆金莲花，大湾区玉颜如花。扬帆远航，我们的月游巴士又要出发了。我们邀请了一群年轻的朋友，一同踏上他们正奋斗、正建设的这片热土。换成一个梦，愿梦在南山。是为祖国而歌，为时代而唱的小百灵呀，简约纯粹，映衬极致温润，黑白交织，彰显优雅格调。周深用歌声打开美好的世界，圆梦美好未来。电影《铃芽之旅》在北京大学举办中国首映礼，新海诚在现场带着影片的主角小椅子亮相，并介绍了影片的初衷。周深在现场深情献唱，新海诚大加赞赏说：“您的声音太优美，我听得起了鸡皮疙瘩。”周深和新海诚导演互动的画面真是能把人笑趴下呀，两位互相鞠躬，仅仅中间一把小黄椅见证了这一幕，妥妥的拜堂仪式感呀。周深不愧是宝藏男孩，歌唱的好就算了，怎么还这么有趣，天生自带喜感，浑然天成的萌，很难不让人喜欢呀。给我们北大的同学们打个招呼吧。别人家的孩子们你们好。对不起翻译老师，我的话实在是太多了。翻译中，翻译中，再翻译一下。我说了这么多呢，我也没有说跟你随您相拥。哦，哇，周深和淘汰的第一次。你好啊，淘汰，欢迎来到中国。你开心吗？开心吗？周深和北大学子打招呼的时候，称他们为别人家的孩子，引起现场笑声不断。谈到电影，周深说：“希望每一次说我出发了，都能在关上门的时候换来一句‘嗨，我回来了’。”这是他在网上看到的电影评论，这也是寄予在电影《铃芽之旅》中的温暖期盼。我们的每一段旅程都会因为回归而变得更加有意义。《铃芽之旅》同名中文主题曲由周深演唱。歌曲发布之后好评如潮，周深也深深地被影片触动了，分享了自己的观影感受。新海诚导演与周深虽是首度合作，但是与电影《铃芽之旅》也有奇妙的缘分。影片中有一个独特的设定，就是男主草太是一名闭门师，而周深也经常与粉丝在微博评论区互动，关闭客服大门，坐实了闭门师的身份。周深对此也感到十分有缘，
在现场和导演一起关闭了影片中的网门装置。台下观众纷纷表示，这是一次相见恨晚的梦幻合作。新海诚导演与周深两人对彼此的艺术专业都非常的欣赏，现场还特别互相交换了礼物。电影《铃芽之旅》将于3月24号全国上映，让我们一起相聚影院，和喜欢的人一起奔赴这场春之约吧。いや、感動しました。本当に美しいです。你的声音太优美了，我都感动得不行了。あのずっと鳥肌が止まらなくて。我现在浑身都起了鸡皮疙瘩。あの中国語というのはなんて美しい言葉なんだろうと思いました。你再次让我感受到了中文是这么优美的一个语言呢。谢谢谢谢。周深さんが歌ってくださると、元は。まあ、あの日本の十和子さんという、ね、女性が歌っているこう少し小さな身近な感じのする歌だったと思うんです。那么以前的这个中日本版本可能大家也听到了，是一位叫石明的少女演唱的，她演唱的这个版本呢可能就更像是从小岛走出去的铃芽在跟大家诉说，这样更亲近感一点的一个演绎的形式。でも周深さんが歌ってくださると中国の大陸の広さであったりとか大陸の風や本当に大きな空を感じさせるような歌に生まれ変わっていて、あの本当に言葉がこれ以上ありません。とても良かったです。但是周深带给我的感觉就是，他真的把中国的广阔和恢宏都唱了出来，就好像中国的微风就是扫过了大地那样的一个感觉，非常的舒畅。很感谢您的演绎，谢谢您。谢谢。那您怎么样？Hello。没有个台阶。